大家看看早上的阳光是不是很漂亮？但是我很冷呐、啊，冷死了。刚刚外头零下2.7度，昨天肯定是零下，因为我起来比较晚嘛，10点钟上班，现在是早上7:02。昨天晚上剩了一点豆角，然后再了一点带了一点大肘子，就是我的午饭呐、啊。看，我们现在出发了。早上起来的时候，昨天晚上睡得早，所以今天早上起来不是很困，感觉挺好的。其实真的早起真的很好，就是下不了那个决心起得来。看我们这个小小的村庄，我们到地方了。这个地方是修汽车前面挡风玻璃的。我们约的是8点钟的，哎呦，正好到。车子给他修，中午才拿，给我老公一辆车让他开，挺好的。对面有一个面包店，我想跟我老公去吃一点面包去，吃个早餐。这个车子还挺干净的，人家都把打扫得干干净净，挺好的。就开半天嘛，我们到这里来吃个早餐。这里有一家面包店，旁边就是 DM 超市，正好离我上班地方也近。看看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小兔子。嘿嘿嘿，我点了，我们这是套餐的，一个卡布奇诺咖啡加一个这个蝴蝶结面包，3.95块。这里真好，人又热情，真好，第一次来这里，看看人家这环境，挺好的，我觉得挺漂亮的，又干净又好，还是做面包的，几点几点可以好？吃午饭了，配着我的白开水。同志们，我下班了。看，这就是我每天骑自行车的这条路。今天天气好得一塌糊涂，然后发现这边有个树林子，但是不知道里头有没有羊肚菌，估计这样子应该是不会有的。我去看一看，往前面走一走呗。刚才在那边看了一下，啥也没有，我就果断的往回走了。在我的左边是我们斯图加特的机场。天气真好呀！我闺女今天一个人出去逛街去了。我们家欧巴今天要做晚饭，要做牛肉面，面条要自己擀。团友回来有一个这么大的蛋，我老公说是给他妹妹家的孩子吃的这个大蛋，还买了块巧克力。看一看我老公做的。牛肉面，牛肉，这是牛肉，啊，他还放了口蘑在里头。看我家闺女回来了，夜衣服都不是，Tokyo，东京，嗯，帅吗？你看帽子，不知道，4.5块，蛮好看，蛮好看，就是卖5块，我不知道，5块，真的吗？这质量好不好？就那样。5块钱要啥自行？那你这个有啥用？我们现在开始要做面条了，自己和。我们放鸡蛋，不放水。看，放了3个鸡蛋，放了点盐，放了点油。然后呢，3个鸡蛋就觉得有点太湿了。我喜欢吃这面条硬硬的。看这个面和好了，我让我老公给它擀。薄一点，因为太硬了，硬的好吃呀。我没有多大的劲，而且这个台子太高，一会儿功夫这个面条它就变大了。切面条喽，美女小心手。
这个面出来了。面怎么样？看看，切的还挺均匀的吧？好的，没有粘起来，挺好的。这就是我们今天晚上的晚饭喽。了不起，真的。我老公说了不起，真的，他很快。对，很快。看看饭去了。我家闺女今天打扮的有点像航空公司的空姐，汉莎公司，德国汉莎公司的，从上海飞往哪里的慕尼黑航班的。你好，需要咖啡或者是水？不了 OK。 哎呦，吃饭喽闺女，来吃饭喽。快点快点，今天喝了点小酒。妈呀，喝点小酒。我把这个红酒拿走。好long啊，很长啊，这个面条怎么不是给我的地方？我是他老婆。你把你这个拿来，你倒了雪碧是吧？对，没有，是你的水。你看又开始变成工人了。那我不想弄埋汰吗？好心埋汰，舍不得呢。你也知道呀，你吃这玩意儿要是掉上了，这玩意儿真的真的就洗不掉了。成酱吗？没有酱勺吗？酱勺在这儿，等等等等。就我老公跟我闺女娘说我是母老虎，老说我是母老虎。我是黑豹。他是个黑豹。对。阿里嘎多。么？再来一点。OK，阿里嘎多。讲中文。If you 你小心我的，你小心一点，别把杯子打了。你好奇从哪来的吗？从那里头来的吗？没有，刚才掉冰箱前面，我给牵起来了，我一直告诉你转着，就等着给你呢。你这孩子真孝顺啊。还会跟你哦。真是从冰箱地上捡的。Good appetit. Good appetit. Bon appetito. Appetit. 看，最后这么一些没人吃了，我吃。哎呦！啊！对对对，我要吃，多弄点酱。好吃。肯定好吃啊！对。我们喜欢吃辣一点的，所以放了一点辣椒在里头，有一点辣辣的味道，但不是很辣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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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以了，一点点点点点点 OK 了。可以 OK， 谢谢。不客气。看最近这个太干了，你看这个花长下去都要死了，我赶紧给它浇水。这是当年取经路上二师兄曾用过的兵器。这孩子就是从我妈去猪八戒的。没有，没有。松土，给它松土。等一下，他在弄这个。下矿了。这玩意儿。天哪！人家买头牛吧。我就是那头牛嘛。给他弄，弄这个。
好辛苦啊。吃了几个黄瓜不容易。还有小柿子呢。赶紧跟针就变成老美了，好不容易从大门厅出来的，跑到欧洲大门厅。要蹲下排显体长。哎，蹲下。哎，这个图好像我老家中分的。哎呀，哎呀，白天用它来锄地，晚上用它来收拾不听话的老公。好了，OK。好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咱们明天见。